主席，我们请副署长。我们请詹副署长。副署长好哦。今天哦，本来应该是署长应该要备询，然后那我有一些问题哦，必须要请教他了哈，那也需要他的承诺了哈。那今天您代替他在这边，等一下您的回答我就当作是署长的承诺了哈。好，那一开始我要先说了啦哈，因为署长呢，他在上个礼拜之前呢，是从我们这边的咨询台走到现在的备询台哦。那詹副署长呢，您之前是环保的一个环保律师哈，那你从民间走到了这个位置上面来，那我相信哦，你们都有很好的一个理想。那对这个国家也有很多政策的一个方向。那我相信呢，在之前的这两个位置跟您所现在所站的这个位置，绝对是可以做出更多不一样的一个事情哦。所以其实现在全国的人民都对我们新的政府抱了非常高的一个期待。那当然我也对就是现任的我们现在新的两位署长跟副署长有很高的期待。所以一开始我想要先请问哦，我们现在环保署的署长跟副署长，在你们的心中哦，你们第一想要完成的事情是什么？空污减量，就是空污减量，跟署长的一个态度是一样。是。好，那就空污减量这个问题哦，我想从第一个委员质询到现在，应该是每个都问到这个问题哦。那这个问题真的是大家非常关心的哦，所以我也必须哦再来问这个问题。那针对于空污的一个减量，好，我想这不是我们台中市的问题，虽然我之前一直在咨询这个问题哦，那也不是只有高雄的问题哦，这是全台湾哦，以及说是全世界的一个问题啦。好，那针对这个空污的问题哦，因为刚刚署长的报告并没有非常的完整哦，那您觉得说你们现在提出的一个策略方针哦，能够多有效的来处理现在的这个空气污染的问题，能够用什么样的策略方针来解决现在的问题？请问委员是指整个台湾还是指中部地区？你可以就整个台湾，因为我们现在讨论比较高层次的问题。好，是。我想当然就是这部分需要跨部会的处理，那当然就是我们除了跟经济部一起做一些能源转型，希望把像这种污染比较严重的这种燃煤发电厂可能慢慢的让它转型，然后当然提升绿能。那之外我想针对这个其他的固定污染，比如说有些工厂就说它是烧锅炉，那这部分我们刚刚署长也有报告了，我们可能就是要协调辅助呢，是不是从原先的烧那个锅炉里面烧的重油呢，先改为这个天然气，先改为这个柴油，然后以后呢再用更长的时间，就短期我们就先改为这个柴油，那这部分的差价，如果就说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提供它诱因减免，如果我们油也可以做一些，就说一点的差价，或许书里面也可以看看有没有可以适当的鼓励的措施。那比较中长期，当然就希望以他们鼓励呢，就转换天然气。那未来当然是希望能够做那个能资整合。能资整合，好，来这个副署长哦，当然我很高兴听到你说这些啦，但是这个时程上面哦，因为我不晓得说你们的时程的规划是怎样，我希望说未来如果有这一方面的专案报告的时候，能够更具体的提出哈。那但是我今天呢，我关心的是哦，今天如果说我回到台中市的问题哦，因为我之前一直都有在询问，就是说大家都知道台中市有一个最大的火力燃煤发电厂，那这个问题其实我们已经提过了很多次。那我今天要表达的一个意见是说，之前呢，其实地方政府哦，他对于说现在空污的问题，他们一直想办法要解决，因为民众有诸多的抱怨，好，但是因为中央没有能够协助地方的一些实际的一些作为，导致说地方政府他要定了很多自治的条例来解决这些问题。好，那之前呢，台中市呢就以他们就是短期、中期、长期哦，他跟台电定出了一些哦，就是互相配合的一些方式。那就以降载这件事情呢，我们也讲过说，其实污染源不是只有台电哦，它有固定的、有移动的、有易散的哦。那针对于固定的污染源，这台电绝对是一个很重大的一个固定污染源的一个来源哦。那之前在谈到降载这件事情的时候哦，在我们上个月的25号，我们跟台电、跟经济部，那以及环保署有开了一个协调会，那已经
就是初步的讨论出未来降载的一个机制。但是呢，我要跟副署长讲的是说，在这个协调会里面哦，我们有请到我们环保署的这个代表人员来。好，但是在整个协调会，其实只有到最后我请就是贵署的同仁来发表意见。好，但是他讲了什么，其实我现在也不记得了。哦，那这边我是要跟副署长讲的是，整个这个事件从头到尾哦。环保署好像这件事情是不干环保署的事情，好，这件事情好像是置身事外，然后好像是地方政府跟民代跟经济部之间的一个事情哦，但是其实这个是环境的问题，好，那所以我现在要问的是说，环保署在未来哦，在跟台电或是其他哦可能一些机构或一些单位，如果要进行协调的时候，我们环保署到底能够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是。我们其实有一个部署的废谈方式。那我先举个例，就是说我们现在就说新政府，我们署里面我们绝对不会做事这样情形，不管。而且其实那个院长也有指示，我们要把中部的空污减量作为最首要的目标。那以这上个周日来看，它其实也台中市大概在中午左右，也就已经有差不多那个。就是大概有超过六个车站以上已经达到那个报纸的等级，所以其实有积极联络协调，但是只降载了一部机组。哦，那当然本来还想要协，就说它的质报其实还没有改善的情况，本来也想要再积极的协调那个再降载其他机组，可是因为那时候的那个用电也已经到尖峰，都已经到黄色等级，所以就这个协调在。就是说没有能够陆续降，那当然后来有及时下雨，但是在这个时间点，其实我们第一时间接到那个中兴大学庄秉杰老师的反应的时候呢，我们就第一时间就署长就反映给交通部长，由交通部长再促请这个台电积极的相关意义，所以这部分未来我们这个环保署这边不一定会扮演积极的角色。好，我是希望了哈，就是未来在环境的议题上面，环保署不要置身事外，然后因为可能你们没有直接面对到就是各个县市的一个民众，然后那现在其实不只是台中市要跟台电来要求降载哦，现在各个县市只要有发电厂的都要来找台电来谈降载这件事情哦，所以我相信环保署在这里面应该要扮演更重要的一个协调的角色，这也是刚刚副署长一开始讲的哦，跨部会的部分你们要更积极的来作为哦，那再来我就是要问到了，因为4月15号的时候台中已经纳入了三级空气污染防治区了，那因为我们之前一直在问什么时候台中就是中区，我们提出了这个中区的总量管制才可以正式来施行，那请问一下我们现在环保署的一个态度是什么？因为之前在前朝政府我们一直在问但是呢其实一直都没有正面的一个回应，那我们现在新政府的态度是什么？就是说实施总量管制这个我们当然希望可以早一点付诸实行，但是这一部分我们还要再跟那个台中市政府，就是尤其可能还这中部可能是不是还要包括彰化其他地区，我们会积极跟地方政府协商，如果他们就说大家都同意来这样做，那个骑乘减量的目标跟骑乘大家都可以有一致的那个共同的那个就是有获得共识之后，那我们就会进行来做。那跟文报其实我也是台中人，也长期在台中长大，我现在老家在丰原，所以对于台中的空污，我跟我一样的关心。好，那当然就是这个时程我会继续来追踪啦，因为这个时间已经拖了很久，从去年提出来一直到现在啦，那因为前朝政府因为要结束他们的一个执政，然后所以一直都没有进展。好，那当然这要通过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哦，这个空污总量管制哦，如果说现在的一个法规里面哦，如果会同经济部这件事情没有解决的话，只要经济部他不同意，那环保署即使你再同意，那个地方政府再同意都没有用。那所以我想要问一下哦，是不是我们现在署长跟副署长这边的态度哦，是不是支持取消哦会同的这个条件，改为会商？因为其实之前很多委员都已经提出来这个就是修法的一个建议了，那您这边的态度是什么？我们现在新政府那个部会之间的沟通非常的顺畅，那所以大概就说未来如果就说有些这种执法要定的话，即便是那个文字上用会商，但就是因为内部沟通顺畅会同，好，那我想那个就说这种沟通的对话不太就说不会有问题，但是这个文字上要怎么样修，但这个最后的修法权限是在大院，好，我们当然会尊重，但是我想我们只能可以跟那个委员报告说，我们现在即便是文字上用会同，我们
部会的那个沟通是很顺畅，应该没有问题。好，所以我期待啦齁，就是这个顺畅的沟通能够真的可以做得到啦齁，因为其实之前经济部是极力的在反对啦齁，那现在的李部长哦，他之前也有发表过这个非核无美这个事情哦，需要从长计议啦齁，所以其实我到底说经济部能够多配合我们环保署哦，能环保署能不能主导这件事情，我还是有一定的问号了哦。所以这部分我希望就是今天所讲的哦，就是真的可以做到这个、无碍的一个就是沟通了哦。那最后剩下不到两分钟的时间了哈、哦，那我想要问一个我们副署长最擅长的问题，就是环评。好，那环评的问题我相信这是副组长的专业啦齁，那因为过去的环评常被批评，好，就是大家都很不满意，好，不管环团好或是政府或是厂商都非常不满意，因为时间都要拖很久。那针对副组长你上任之后，你针对环评的部分哦，你想要来积极推动的，以及说你觉得现在最需要去改善的部分，你可以跟大家做个说明吗？其实我要修正它有两个面向，一个当然就是要落实它实质筛选的功能。那过去其实它那个认定不应开发的比例其实一直非常的比例一直都不到 5%， 所以也没有像五大工商团体所讲的它 是一个绊脚石。但是确实它有工商团体很在乎的这个效能也不够好的问题，但是这根本的最大的一个结构性的问题当然就是由开发单位委托顾问公司来做调查，然后撰写还说书，所以那个还说书比较难以客观的呈现。那我们为了让环评可以真的发挥它该有的制度性功能，我们希望从这一部分开始来检讨有没有修正的空间。那当然重点是在第一个回应那个民间居民环保团体的期待，就是我们希望它有实质的筛选功能。第二个回应五大工商团体的期待，我们希望它可以加速它的效率。好，这个问题哦，我想是一个还蛮大的一个问题啦。那之后有机会，本席会再针对这个问题再请教副署长哦。那因为今天时间比较有限哦，那当然今天我请教了几个问题哦。其实我个人是觉得说，没有给我一个比较明确的一个回复跟时程的一个结论啦齁。那当然是善意的回应哦，但是我希望说，我今天提出来这几个问题哦，环保署能够正视好，那以及提出哈、哦，真的我们可以环保署这边认为可以进行的一个时程。好，那来对我们的民众来就是以示负责啦齁，因为其实这些事情我们都讨论很久了，从前朝政府一直到现在，好，那新政府终于上任了，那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尽快的来做到这些民众的一个期待。好，是好，谢谢。下一位我们请陈曼丽委员。